师尊，师尊，慧智，你怎么样？那就好。这伤口是欧亚所为。 未知，你没事吧？有没有伤到哪儿？我没事啊。没事就好。颜月来了。未知，你放心，颜月在，没人敢动你。我先走了。哎，欧阳！大人饶命！ 我不要你的性命，我只问你，是谁派你来的？明城主。明城武。为何远由？我们收钱做事，岂间因果盖，概不知情。请大人救我。既然你不知因果，我便无法改变你的因果。片刻前人，你已经死了。 师尊，我娘跟阿弟恐怕危在旦夕，师尊，求你带我去救他们、啊。嗯啊 叶儿，怎么样？啊、有没有受伤啊？啊！你也是明成武指使的、嗯、当年明成武一去余都，故城便惨遭腥风血雨，顾氏一族家破人亡，而他却成了城主。这么多年来。 我苦于没有证据，也没有能力寻到真相，只求苟且偷生，平安度日。但没有想到，他竟然连我们孤儿寡母都不肯放过。走，我们去会会这个明成武。 尊，找名家本是我的事，你不应该替我管的吧？无妨，我已经管了。给你防身的。给我的？你灵力微弱，又使不出法术来，想来想去，只有这个最适合你了。谢谢师尊。走吧。